我宁肯蹲大牢，都不会让你去求光好。如果爱情给我们的生活带来灾难，那就不值得。有什么不值得的？总之，你不可以去求他。邓草草，你是我的女人，我们跨过了这么多沟坎，好不容易才走到今天。 难道还要回到原点吗？生活给我们这些坎坷和挫折，就是为了让我们找到我们真正想要的。有什么理由让我们不坚持？你是疾风劲草，不是墙头草。你不能做懦夫，懂吗？ 我永远都不会好的，坐下。不能给幸福下一个定义，大抵是一起说笑，一起承担风雨，转过几个转弯，才会遇。 遇到知己，经过几次失去，才会懂得珍惜。幸亏遇到你，流浪的心才停止，在暗夜哭泣。 韩冰，他在法院认识很多人，看能不能帮上忙。邓小姐，你看你什么时候方便，我请大家吃顿饭，商量商量。不用了，这件事情没人能帮得了我，我自己想办法。谢谢你，韩先生。丽文的朋友也是我的朋友，你有什么难处说出来，大伙儿一块想办法，千万别客气。真的不用。 谢谢。这样吧，韩冰，我陪草草先待一会儿，一会儿再跟你联系。那行，你随时跟我打电话。好，慢走啊。怎么了，草草？我这好不容易找到一个能帮你的人，你这情绪不对呀。这件事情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管好收了。 只要我回到他身边，他就收手。回到他身边，跟这样一个人复婚啊，那日子还有的过没有？现在只要弓箭能够平安出来，我什么样无所谓。他曾经是一个军人，他一辈子都把自己当军人，最看重的就是名声。我不能因为这样，让他的人生有污点。 更何况，他也是因为我才变成这样的。这件事情跟你没关系，都赖关浩那个王八蛋，他就一神经病。弓箭的妈妈现在在医院，因为弓箭的事情，他心脏也不好，所以我必须赶紧让弓箭平安无事的出来。怎么会有这样的事儿啊？你们俩好不容易在一起了，这马上要结婚，临了怎么出现这种事儿？ 喂，韩冰。哎，丽文，你朋友还好吗？啊，还好。我跟你确认一下，明天咱们还去滑雪吗？去。好了，先不说了啊，明天见。你真的跟这个韩冰好上吗？处处看呗，韩冰人挺好的，相信我吧。 你这辈子不会再找到像孙楠威这么爱你的男人了。
何况你心里也有他，你在瞎折腾什么呢？人这一辈子最幸运的事情就是爱你的人守在你身边，你有这份幸运你还不好好珍惜，而我还没你这么幸运。我现在最希望的就是宫剑不要再因为我有任何的不幸。答应你，无论什么要求我都答应。条件是，宫剑必须无罪释放，那段视频要彻底销毁。到此为止，去把事情给了了，然后离开东岸。会不会开车？会开车呀。宝贝，你怎么还不来呀？妈妈就要走了呀。儿子，别急，爸爸已经到了啊！你让妈妈一定等我，要等我啊！让一下呀，快让一下呀。这是你儿子？是啊，长得跟我一点都不像。快叫叔叔。哎，小东西，有点认生。他爸爸一会儿来接他。没事，我把东西放下。大圣不乖啊，怎么不叫叔叔啊？我不喜欢他。咱上车等吧，外边冷。好好。立伟，立伟，爸爸。哎，儿子，孙律师，咱们又见面了。忘了介绍我的身份，我现在是立文的男朋友。立伟。你觉得你跟这个男人在一起你能幸福吗？啊，这点你放心，孙律师，立文跟我在一块儿，我一定会让他幸福的。不，立文，你自己确定你跟他在一起你能幸福吗？韩冰先生，希望你从今往后对立文真的好。首先，你的手机以后24小时不能关机，随时保证他能找到你。还有，丽文喜欢在家里吃饭，他特别爱吃川菜，可是他不会做，你得学着做。他就是半夜三更想吃，你也得起来给他做。丽文爱漂亮，可是他不爱收拾。每周三，把衣服送去给他干洗，贴身的衣服。绝对不能拿洗衣机洗，必须拿手洗。还有，他脾气不好，他说什么，你不能回嘴；他就是动手，你也不能还手。他是刀子嘴豆腐心，啥事儿，一天半天就过去了。最后，就是我们的儿子，孙大圣，你也必须对他好。你俩有空。多带他出去玩玩。咱们都是男人，说话算话。你要是有一条做不到，到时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儿子，跟爸爸走。
为什么要走？因为你妈妈不要我们了。就要你，不就不要我？这熊孩子。那是爸爸要我，是不我不要你的。这是爸爸的好儿子。好，今天爸爸带你去吃牛排、看电影、打电玩。哦，对，我们也去滑雪。耶！刚才说的是你都能做到吗？哎，儿子，我好像听见你妈妈在说话呢。你还想再结婚吗？我跟谁呀？除了我，你还敢跟谁？我相信时间会改变这一切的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应该是关浩搞的鬼。拿这事儿要挟邓草草，跟他复婚。跟他复婚？对。邓草草答应了。拿什么要挟他复婚？我也想不明白。不过我觉得这个时候想这些不重要，因为现在最重要的是这个。没错，这些债券的认购价比报给股东的少了5亿，而且我怀疑这些离岸公司是幽灵公司，一旦宣布破产，股东们的钱就一分不剩了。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北奥离破产就不远了。陆修成发现文件不见了？应该没有吧，如果那样的话他肯定炸了。那就好，我会尽快把这些交给陆部长和警方。没错，关浩罪有应得。就是陆修成，我真想不明白他为什么要跟着裴邦。我觉得他挺可惜的，读了那么多年书。其实前两天他跟我聊过。跟你聊什么？以现在的情况看，我就应该对你有利。不过在这之前，我想去见一下邓草草。去吧，千万别让他因为这些事儿错过你。你妈呢？我妈不在家。你自己在家？对啊，我自己在家，我好久都没见到你了。小轩，那你自己在家再待会儿，老大有事儿啊。哎，你别走，陪我玩会儿嘛。老大真的有事儿，回来陪你，好吧？哎，别了，那就陪我玩了一会儿嘛。老大，我们今天学校播放了《超人总动员》的动画片，你看，这是我画的超人家族。爸爸和老大是最厉害的超人，妈妈是女超人，我是小超人，咱们都是超人家族。小轩，你干嘛要把我们都画一块儿呢？我以前流浪的时候每天都很害怕，可我找到了妈妈，又找到了爸爸，还有你老大，所以你们都保护着我，我就不用害怕了。
你有一天发现这些人里面有一是坏蛋怎么办呀？不可能，都是超级英雄。到时候我长大了还要像你像爸爸那样拯救世界呢。好，我把这个借老大。为什么呀？我要去执行一项任务。什么任务？拯救世界。龙总，您好，好久不见。我还以为卢总再也不想见到我了。我能和您约一下吗？我有些话想和你说。正好我也想见你，你帮我把关浩也约上吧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再见。妈，刚才老大来过。你说什么？老大来过。他人呢？走了，说和我爸爸去公司执行任务去了，还带走了我的画。什么画啊？我画的超人家族。你、老大、爸爸还有我。他有没有说什么任务啊？龚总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弥补，但是我愿意为我做的事负责。其实我心里一直很矛盾，我不知道你是否能理解。他怎么在这儿啊？都是老熟人，叙叙旧。你是不是在里边还没待够啊？下药，设套，要挟女人。你说江湖上这些最下三滥的招你都用了？什么下药设套？你没病吧？要挟女人，你觉得我用得着吗？你没有要挟邓曹操？你太自作聪明了吧。曹操答应跟我复婚，那是因为他觉得只有我才能配得上他，那是因为他看清了你的本质，对你已经死心了，认输吧。北瑶和曹操现在都是我的了。是吗？你看看这个，要看不清我可以发给你。这是什么呀？都是你伪造想陷害我吧？是不是伪造的？一鉴定就知道了。你应该明白，如果我把这些材料交给警方会怎么样？他们立刻会立案，逮捕你们二位。保险柜空了，东西全在龚总手上。龚总是这样，之前是我们做的不对，有什么得罪的地方我向您道歉。我希望您相信我们，我们尽快把差的钱补上。差的钱补上？差多少钱知道吗？上亿的钱。你们真舍得补上？只要我不说，别人也不会知道。这次你们做的挺棒的。我明白您的意思了，关总。说吧，想
你想分多少？我就想知道你对邓草草做了什么，贾真真是怎么回事，不愿意说。行，龚总，龚总，别这样。关总，万一东西交上去，就完了。 你有权保持沉默。站住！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我要实话。我安排的。我找人在你酒里下了药。我手上有一段视频，但是你在和贾铮铮拉扯的。 这个。 5000万，你要是答应我，现在就把钱打给你。怎么样？你一辈子当执行总裁都赚不到那么多钱。只要你答应我，一个电话，钱立马到账。关总，我们自首吧。你疯了？王总的钱打了水漂，谁能饶得了咱们？他自身难保。什么意思？ 我只是他养了一条狗，他是我姨，是他资助我去美国读书的，所以我们全家视他为恩人。我从美国回来之后，就是他强迫我做所有那些见不得人的勾当。我出国留学的钱，我十倍百倍的还给了他，他仍然不放过我。他只不过把我当做一条狗，当做他洗钱的工具。 但我也是个人，我也有良心。很多时候，我特别讨厌我自己，我特别看不起我自己。那这样，又如何能让我爱的女人看得起我呢？这种日子我过够了，我够了。今天，我希望堂堂正正做一次人，起码能让我心爱的女人知道，为了她。 我希望自己是一个好人。我们自首吧，自首要蹲10年至少，10年。孔杰，对不起，是我错了。之前的事都是我小人，你今天高抬贵手，放过我吧。 你知道我妈一直在疗养人，我要是进去了，谁照顾她？她有多可怜啊！还有小轩，你要把我送进监狱了，她知道她自己的亲爹在监狱里，她怎么抬头做人啊？你不想去自首，那你逃得了吗？既然逃不了，你涉嫌巨额诈骗，会只是让你蹲10年牢这么简单吗？
关浩，我告诉你，我劝你自首，就是为了小轩。我本来在来之前，打算把材料交给警方的，但是我看见小轩了。 跟我说，长大以后，他要成为像你一样的超级英雄。我希望你在小轩眼里面，就算不是英雄，至少不是坏蛋。如果你自首，再去检举黄盼盼，他背后的犯罪集团，就会有重大立功表现。至少可以减刑，可以早点让你出来，再见着小轩。 部长，你可以过来了。曹操，你怎么来了？来欣赏我的走投无路啊！你做这些事情之前，你想想你妈，想想孩子，你就不会这么做了。 跟我们走吧，龚建已经把事情告诉我们了。是他拦住了警察，我们才没有报案。他是想希望你能自首。曹操，我知道我对不起我妈，也对不起儿子，我只是为了向你证明我是最优秀的。 哎呀，你别给我倒了，你倒了我也不喝。今天就是复婚典礼吧，我得美美的。放心吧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你们家老孙都会把你当块宝。那倒是。复婚典礼，送你什么好呢？人到了就行了。 说现在什么事情都已经解决了，你还在这郁闷什么？我在想，如果这辈子没有遇到龚建，我现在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结果？我说你能不能别净想些没有用的？你跟龚建命中注定就是要在一起，关浩那种破脾气，早晚就得出事儿。 说难听点儿，他落在龚建手里，反倒是好事。我今天在北奥看见他了，他没跟我说一句话就走了。你没追？因为我不知道他是怎么想我的。你是怎么想的呀？我想嫁给他。 真不想再结婚了，因为我觉得没有男人值得我再嫁一回。婚姻不是全额覆盖，万一掰那么简单的事情，你作为证出来了，就没法再往里冲了。曹操，我逃不开你，不管我多大胆儿，都逃不开。
小姐，爸，您就放心了，追我的人一个排呢，都在后面等着呢。真的？请新郎新娘致辞。 非常感谢所有的亲朋好友能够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原来我一直以为，只有找到一位十全十美的男人，才能给自己一段非常完美的婚姻。可是我今天才知道，其实一段完美的婚姻，并不要对方有多么优秀，而是不管对方有什么样的缺点，他都可以包容他，可以一生跟他相守。 老公，谢谢你一直在我身边，包容我，守护我。我特别的高兴，因为我的前妻又变回我的老婆。当然，我也感谢大家对我们的支持和帮助。 感谢那些曾经雪中送炭的，当然也有挖坑的。我还要特别给未婚的朋友一个好的建议：你们多参加一下朋友的婚礼，我还没结呢。在现场感受一下幸福甜蜜，因为当你们感受到了，你们就会憧憬你们自己的幸福和甜蜜。 在这样的场合，向你的另一半去求婚的话，成功率是非常高的。单身的朋友，你们还等什么呢？来来来，抛花球了啊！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，快来快来快来！干什么呢？你也去抢啊？对，抢来送人。 是我亲爱的妹妹和妹夫复婚的大喜日子，我特别高兴。可是我更高兴的是，我抢到了这花球。我希望很快大家也能喝上我的喜酒。我更加希望呢，也是和我的前夫，我的前夫是一个温暖、包容、勇敢的好男人。跟他在一起的十年，是我最快乐的时光。其实幸福很简单。 就是找一个温暖的人过一辈子。我曾经找到了，却没有好好珍惜，失去了才后悔。不过现在，我们已经成为好朋友了，这一点我已经很知足了。所以今天，我要把这抢来的幸福，很不容易得来的幸福，送给他，祝他和他的爱人永远幸福。弓箭。 龚总，我是想跟你说，我要离开北瑶了。为什么？有你在，我相信北瑶会越来越好。那个地方已经不需要我了，我准备开一家陶艺店。
好啊，我争取做你的第一个客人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去找邓草草了吗？当然可以。仨字儿，嫁给我。就只有花呀？当然不是，还有戒指。但是需要我们俩走过去一起找，我一个人有点不好意思。我记得五年前我刚离婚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什么都没有了，没想到现在我有小轩，还有你。五年前我也是一无所有，但我的想法跟你不一样。我相信只要我有耐心坚持，我想要的一定会找。结果现在我找到你了。哎，五年前，小轩哪一年丢的？2009年11月8号，下午3点15分。2009年11月8号，那天是我转业回东安的日子，而且我在火车站确实看见一帮人抢孩子。我还追了半天呢，不会是小轩吧？哪有那么巧啊？也是，应该不会，但也可能会。其实冥冥之中，我们有多少次擦肩而过，并不知道。但是我相信，命运终究会让我们遇到。戒指呢？花香的话，可花瓣都被风吹散了。没事，在一朵大花下。这怎么还起风呢？哎，那个不是，那被风吹出去的，就在这一片。你傻呀？你不知道风会把花吹散的吗？我不想浪漫一下吗？你了，藏个戒指都能被你藏不没了。你怎么能砸我呢？万一里面要是有戒指呢？那你就把它砸回来。这第一次婚姻就像百米冲刺，人往往会不顾一切的冲向终点。第二次婚姻就像百米跨栏，一步一个坎儿。但好在我们依然相信爱情，所以我们终究会遇到。